中加州6名囚犯越狱，工具是自制绳索。中加州的梅塞县市区监狱在上星期六晚有6名囚犯失踪，相信他们已经越狱。狱方估计，越狱囚犯是用一条自制绳索作为逃走工具。梅塞县县警办公室认为，这6个人有武器以及是危险人物。初步调查显示，这几个囚犯走上监狱的屋顶，然后用自制绳索在监狱旁边游下。当局呼吁任何看到这些罪犯的人士不要接近他们，要马上致电911通报。逃犯之中，除了1人之外，都涉及暴力重罪，包括谋杀。逃犯是 Fabian Cruz Roman， 22岁的加州 Los Banos 居民，要面对谋杀控罪。19岁的加州 Atwater 居民 Gabriel Francis Coronado和21岁的加州 Planada 居民 Andres Nunes Rodriguez Jr. 都是被控意图谋杀，在无人住的地方枪击，参与街头帮派罪行以及拥有枪支重罪。Manuel Allen Leon 21岁的加州 Vallejo 居民，控罪包括用枪支攻击，在无人住的地方枪击，鲁莽驾驶逃避官员，拥有枪支重罪，以及违反守行为条例。Edgar Eduardo Ventura 22岁俄勒冈波特兰居民，控罪是拥有枪支重罪，参与街头帮派罪行，以及违反守行为条例。Jorge Barron 20岁的加州 Atwater 居民 Barron 就被控违反守行为条例。天下卫视记者徐英报道。